那时候，耶稣下到加里肋亚的格法翁城，就在安息日教训人。人都十分惊奇他的教训，因为他的话具有一种权威。在会堂里有一个附着邪魔恶鬼的人，他大声喊叫说，啊，那扎勒人耶稣，我们与你有什么相干？你来毁灭我们吗？我知道你是谁，你是天主的圣者。耶稣斥责他说，不要作声，从这人身上出去。魔鬼把那人摔倒在人中间，便从他身上出去了，丝毫没有伤害他。虽有一种惊骇笼罩了众人，他们彼此谈论说，这是什么事？他用权柄和能力命令邪魔，而他们竟出去了。他的名声便传遍了附近各地。